这是我目前为止在江浙沪地区让我吃过的最满意的江西菜，就这个鸭三件、爆辣鸡爪、牛蛙腰花，一口就给我带到江西本地去了。兄弟们，之前有一个杭州的好兄弟给老三推荐了一家江西菜，说是嘎嘎权威，咱们今天一块去试试啊！牌子挺大呀，进屋吧。扫码点餐。哎，好，兄弟们，你们坐桌上啊！他家这扫码点餐，江西菜咱必须先来一个鸡爪啊！江西人最会做鸡爪，他家鸡爪有3种，只有这个鸡爪王是2颗星的辣度。咱来这个啊，然后再来个江西鸭三件。前2个月咱去南昌吃的那个牛蛙，真是让我念念不忘。咱再来一个啊，还有这个腰花黄喉双脆，咱来一个。给我老姑娘点个瓦罐汤吧，皮蛋肉饼汤，我来一个。再给我老姑娘来个番茄炒蛋，不辣的。我得给她备注一下，兄弟们，咱要那个江西爆辣啊！咱从它这个窗口就能看出里边炒菜烟火气嘎大。然后兄弟们，江西辣炒咱必须配上皮啊，但是也不能整多，整多了喝迷糊容易出事儿。你瞅老三这本儿了，兄弟们，看看这个红点，这2天都已经消下了。前2天骑电瓶车撞树上了。来吧，咱随便溜几瓶得了啊！来，先敬你们一杯啊，兄弟们，加1。我先尝口这个汤，兄弟们，这里边有皮蛋，还有肉饼。哇，好喝，很鲜，完了挺咸，然后它有一股那个淡淡的皮蛋的味道。这个皮蛋是不是应该给它搅碎一点？再来一口啊，兄弟们。这回喝进嘴里，兄弟们，它就有一种那个碎了的蛋黄沙沙的口感，更香了。哎，兄弟们，这个鸡爪闻起来就嘎嘎辣。咱点的是江西版爆辣啊！看它下边的汤汁，红的都发黑了。然后它的快感，兄弟们特别软嫩，短短的。来吧，兄弟们，咱尝尝啊。哦，特别脱骨，一抿就化了。哦，挺辣呀。它的这个辣汤裹在上面，兄弟们，它有一种黏黏的感觉，就瞬间辣到我舌头里边去了。特别软烂脱骨，好吃。这鸡爪子，然后兄弟们，你们看这个鸡爪里边这个筋膜，你吃起来之后，你会有一种什么感觉？就是它生前特别发达。哇，好吃！辣王必须来个辣椒。一点辣味没有哦，加1。哎呦我去，冒汗了。杭州挺热，咱尝尝这个鸭三件啊，兄弟们，它这里边这3件就是鸭掌、鸭翅，还有鸭头。你瞅瞅这鸭头，兄弟们，都说死鸭子嘴硬，他把这鸭子嘴都炖烂乎了。咱先尝尝鸭头啊。哇，好吃，兄弟们，好吃。哇，好吃，嘎嘎好吃，咸度贼够用，辣度嘎嘎够用，口感特别软烂，然后它就是鲜辣咸辣，跟刚才那个鸡爪子甜辣不一样。哇，这个鸭头太好吃了。它这个料汁吃起来有一股卤香的味儿。哇！你都红了，咋的了，哥们？哇！哎呦，太棒了，兄弟，真你太红了。红吗？来个鸭翅，它这皮特别软嫩，轻轻一撕就骨肉分离。哇，里面那个鸭肉很嫩，幸亏咱们来得早啊，兄弟们，已经排队了。这鸭翅的骨头缝里边都渗透着那个鲜辣的味道，太好吃了。这个得留着点，兄弟们，吃一半，一会儿打包一半，晚上回去咱再看个电影，老过瘾了。哇，这个辣椒吃的爽，过瘾，特别过瘾。兄弟们看这个牛蛙，它左边是鲜辣椒，右边是干辣椒，上边还有薄荷叶，然后下面有好多花椒。咱来一块牛蛙肉啊。咋了？这个不辣，这个在我这属于是微辣。哎，这牛蛙味挺好。哎，这个好吃，这牛蛙好吃。然后它这个牛蛙，兄弟们一吃就感觉嘎嘎新鲜，特别鲜嫩。这个蒜瓣肉特别饱满。哇，好吃！哦，这个牛蛙好吃，太棒了，这个太棒了，兄弟们。这个是里边的紫苏，这个紫苏现在吸满了汤汁，兄弟们有点咸了，咱整口啊，加1。兄弟们，这个是腰花黄喉双脆，兄弟们看这个腰花的麦穗纹，这玩意儿挺考验刀法。哇，哎呦，嘎嘎呀，脆嫩的，兄弟们，哇，怪不得生意好，真好吃。
它这里边应该有泡椒，因为我刚才吃到了一点酸辣的味道。来口黄喉，兄弟们。这个黄喉跟腰花的口感不一样，虽然都是脆的，但是腰花那个脆感觉里边还带点软和，这个黄喉就是纯脆，完了带点弹牙。兄弟们，他家太棒了，加一。但是老三今天吃的是订单备注了啊，我要的是爆辣，江西版爆辣。我看别人吃的可能都是杭州版啊，微辣、中辣。我吃一口我得缓慢来点。泡椒的酸辣跟那个鲜辣椒的生辣，它们层层叠叠。哇，这小味儿，兄弟们，太棒了！大媳妇儿问我现在哪个菜让我感觉最辣，没有，我觉得这几个菜的辣度都一样。牛蛙是最不辣的，因为这个牛蛙里边有很多花椒，一炒起来就麻香麻香的，麻辣鲜香。反正在辣王的字典里就没有辣这个字儿，兄弟们，都是微辣，太好吃了。我看这来这吃饭的兄弟们，大部分都是白领啊，有一个人来吃的，有俩人来吃的，还有同事聚餐的，就这些上班的啊白领，他们喜欢来这地方吃饭没毛病。因为啥，兄弟们，我曾经说过，吃辣能让人快乐。我估计啊，反正是没有几个人乐意上班，那上班挺累的，然后午饭晚饭，哎，出来吃点这个，马上就缓解心情，真的好使。来吧，兄弟们，加一。这个双脆让我吃出了一种就是重庆江湖菜的味道，兄弟们。但是吧，它放在杭州还没有那么油。哇，这小牛蛙肉，兄弟们就说白了啊，不吹牛的话，就江西这些菜，你只要辣度给老三做够用了，其余的东西都多余放。我再来一口这个瓦罐汤，但现在这个皮蛋的味道更重了。哇，行了，兄弟们，今天粉丝推荐嘎嘎成功啊，嘎嘎全没。还有啥你们心目中嘎嘎全没的好吃的，多给推荐推荐啊！就这家今天太棒了。然后咱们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儿了啊，还剩一小口，咱们江湖路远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